这只流浪猫不小心掉进12米的烟囱里，又窄又黑的空间让猫咪感到窒息。它已经连续1个礼拜没有吃过食物了，伸手不见五指的烟囱让猫咪根本无法向上攀爬。它的眼里满是恐惧与无助，紧绷的精神状态也似乎出现了问题。它只能在下面不停发出求救声，但却没人能帮它摆脱此时的困境。据这位大妈的描述得知，她说自己在天台练瑜伽时，无意听见一阵若隐若现的猫叫声。当大妈将头伸进烟囱，才发现原来声音就是从底下传来的。可由于烟囱的高度实在深不见底，大妈只能在外面不停安抚猫咪的情绪，试图让小家伙紧张的情绪放松下来。接着大妈将食物和水分别放进2个塑料袋里，然后利用绳子将塑料袋传送到烟囱底部。饥肠辘辘的猫咪看见食物像抓住救命稻草似的，咬开塑料袋就狼吞虎咽地吃起来。可大妈已经连续投喂1个月了，长期这样下去也绝不是办法。于是大妈请来了动物保护协会人员，救援组通过卷尺测量发现，烟囱的深度居然长达12米，相当于4层楼那么高。这个高度让人们倒吸一口凉气。为了确定猫咪的具体位置和安全情况，救援组用绳子将摄像机运送下去。幽闭的空间让人不禁感到窒息。好在通过摄像机找到了猫咪的位置，只见猫咪十分恐慌地盯着前方，不停发出一阵阵警告的声音，随后又后退，将身体蜷缩在角落里。大妈猜测猫咪可能很排斥陌生人的靠近，于是又将些许食物慢慢传送下去。可猫咪这次却没有任何反应，只是趴在角落一动不动，就连大妈对它说话也毫不理会。这个举动让人感到有些不安。突然，大妈带救援组来到烟囱底部的路口，不过里面的通道已经被水泥全部封住，眼看最后的生命通道已被关闭，猫咪在里面恐怕撑不了多久。节目组只好在现场快速搭起一个巨大的铁网堵住出口，随后借助工具将挡住通道的水泥墙切开。此时猫咪探出一个小脑袋，或许是因为害怕陌生人在现场，小家伙不敢往出口的方向移动。节目组只能用一个装满垃圾的袋子，用绳子慢慢往下放，试图引导猫咪往烟囱底部的出口移动。当人们打开铁门时，猫咪突然从里面飞快地往外窜，这个速度让现场的人都没反应过来。接着大家联手将猫咪抓进宠物笼里，猫咪此时还未从惊吓中缓过神来。随后人们立即将它送往宠物医院，经过医生的详细检查，医生表示猫咪的身体情况很健康，内部的器官也并无大碍。这要多亏了大妈的照顾和鼓励，才能让小家伙一直撑到现在。接着医生对猫咪的身体进行清洗，并且剔除了多余和脏的毛发。1个礼拜后，大妈又来医院看望猫咪，并且表示等她出院就把猫咪领养带回家，希望猫咪能够忘记过去的痛苦，重新融入一个充满爱的新家庭。万物皆有灵性，愿世间的毛孩子都能被爱与善待。